收看电竞青年超级联赛，今天是2014年5月10号，明天就是一年一度的母亲节了，大家把礼物准备好了吗？我是本日的主播丽珍，坐在我身旁的是包子老师。丽珍你好，观众朋友们大家好。是，所以呢，如果还没有准备礼物的话，没有关系，至少一张手写卡片应该也是能够表达心意，对不对？自己做卡片最实在。对，像我这个年纪，当然也没有时间做，当然也包给妈妈一个红包啊。对啦，我们就是出门在外啊，回家呢就是记得要孝敬父母，然后可以的话包个红包，我觉得妈妈一定也是很开心的。好，还是一样由跑跑卡丁车来打头阵，那来看一下分组名单喽。在这里首先看到的是 A 组的名单，这个礼拜5、6日三天全部都是进行 A 组的例行赛。昨天进行了第四季的第一场的比赛之后，在这边我们可以看到积分排名了，鲁夫是来到了第一名，而我们看到在上一季最后一场比赛暴气的诺亚呢，在昨天拿到了第二名，接下来经过昨天最后的 PK 赛， Olive 拿到第三名，豹哥拿到第四，风暴拿到第五，朔月这边呢是因为重感冒昨天不得不请病假，所以拿到了第六名。接下来在这边看到 B 组的名单有巨石小子 Rock、 Ice、 夜影、小光、欧文以及春春。马上来介绍一下今天有出战的选手了，首先是我们的跑跑国王朔月，有没有好一点？哇，你妈妈看到这个一定很感动哦。欢迎徐培森选手，来自于橘子熊。接下来这一位，你今天又把刘海梳高，哎，超帅的！让我们欢迎来自于闪电狼的 Olive 陈永泉选手。紧接着这一位也是来自于橘子熊的选手，让我们欢迎海贼王鲁夫郑仲威选手。接下来这一位是华裔 Spider 的豹哥 Neil 刘闯坤选手。紧接着登场的是风暴杜颖选手。最后这一位是诺亚爆弹林崇敬选手。介绍完 A 组的选手之后，马上要进行10回合的 PK 了。首先是黄金文明之危险机关。是的，当然在这个第四季哦，已经快要接近到我们的总决赛了。当然大家比较关心橘子熊队的部分，有4位选手，目前我觉得虽然欧文的部分他没有取得这个季后赛前2名，但是我觉得他积分算蛮高的，因为他是连续3季都有进入到我们的季后赛。那么另外一个呢，当然就是鲁夫的部分，他是2季都有进入到季后赛哦。也就是说，在目前看来，橘子熊队另外2位车手，春春以及朔月的部分会比较不稳定哦，比较辛苦一点。对，比较辛苦。当然朔月今天很高兴他能够再度的出赛哦，因为真的昨天啊，绝对是生病的很严重啊，才会缺席比赛，而且他是从这个电竞元年哦就开始一路到现在的选手。但其实现在我们在说话的同时，他也正发着高烧。对，他戴着口罩，而且刚才我这个刚有遇到他，真的很不舒服啊。对，在这里我们请所有的粉丝来帮朔月集气一下，希望他今天呢可以正常发挥他的实力了。对，好，现在来到第一名的是哇橘子双雄，我们看到鲁夫以及朔月是来到1、2名，哇，朔月超前了。对，还超前了，不过这边速度上面大家很快，有4位车手。好，这边朔月稍微有一点点状况，掉下来，掉到第6名啊！加油加油！好，那接下来我们看到追上来的是谁呢？是诺亚爆弹。爆弹在上一季的最后一场季后赛呢，夺得了单场冠军哦。对，唯一一个进入到季后赛的业余选手。对。那么在真的表现得很好，第三季第九场例行赛拿到第1名哦。特别了不起，因为其实业余选手进入到季后赛能够拿到好成绩真的非常困难，特别是季后赛这种高强度的一个比赛。嗯，就算是职业选手啊，都很有可能在季后赛这样强大的心理压力下有一些失常。对对，没错。有没有想到我们看到爆弹哇，一整季哦，虽然说拿到首位的次数也不多，然后甚至没有拿过几次，应该说没有拿过单场。对，而且他昨天比赛跑第2，所以感觉是渐入佳境。好，这边已经要冲终点了，我们可以看到前面跑在前面是尼尔，哇，第2名是鲁夫，恭喜了。第3名是 Olive 陈永泉选手，又用回他喜欢的淡蓝色喽。来看一下尼尔豹哥的成绩。
那成绩是1分56秒17，在这里要跟大家分享到一个消息，因为我们新的一季使用新的车子，所以记录是从头算起喽。接下来是新地图了，《机械战争的失落城市》难易度2颗星，本季最佳纪录昨天跑出来的，豹哥1分53秒50。哇，这样是我们的一个新赛道啊，这个当然里面的一个场景非常非常有趣，像外太空啊。对，但实际上这张地图在跑跑当中已经存在很长一段时间了，对，只是一直都没有入选到我们的联赛里面。终于在这一季是确评中选了，马上来看一下这张地图，真的很有趣，又像电影《世界大战》一样。对，这个、让我想到像这种 SF2 的那种外星浩劫。对。话说外星浩劫超好玩，现在还有新的模式，你可以扮外星人。对，浩劫模式，外星浩劫模式，非常非常有趣。猎杀模式，猎杀模式，对，超好玩。好，这边开头我们可以看到是一个大上坡，这边啊有一点点小卡，好的，而且我们可以看到现在直接进入到这个比较等于是两边啊缩短啊，两侧缩短，所以很容易在那个位置产生一些碰撞。对。而且像现在我们经过的这一个跑道，它其实它的路面是不太平稳的。那以往对，因为以往大家可能可以靠着旁边的栏杆哦，来确认自己是不是太过贴弯，但是它的栏杆也是凹凸不平啊。刚刚我们可以看到这个，当然有一个炮台，对，哇，炮台那边是一个圆环，直接接左边进入到捷径，那个位置也是一个关键点，很难集气，很难转弯。哦，这边大家表现都非常的不错哦，跑在前面是尼尔遥遥领先。对，刚刚五夫有碰撞了风暴几下，但是感觉还好。然后这里我们看到外星人攻击哦，在这里要跟大家说一下，这外星人攻击没有攻击力、啊，没有攻击力啊，是一个声光效果。对对对。好，这边切出来之后，我们可以看到已经进入到第二圈了。加油咯，这样说起来感觉这张地图很像那个环球影城。环球影城吗？对，有很多的那种模拟好莱坞电影的声光效果，但实际上没有攻击。对，感觉你在跑的时候很认真，有时候要喷这些这种镭射光状，好像要闪，对不对？好像会被影响到。对，当然选手都已经适应了。嗯，当然炮台区啊，这个炮台圆环区也没有发生什么太大的一个变化，特别是尼尔好像对这张地图十拿九稳，对，跑得非常非常稳定，而且后面要追哦，这边鲁夫是慢慢的追上了，哦，开始有一些跟进咯，但是还是有保持两个车身的差距哦。好，直接冲终点了，直线加速，哦，来到终点了。好，恭喜尼尔，现在是连拿了2个回合的首位。而鲁夫也是连拿了2个回合的第二名，对，恭喜通报站上了颁奖台，拿到第三名喽！来看一下豹哥的成绩，1分52秒45，恭喜你再次打破自己的记录了。接下来是城镇命运之桥，难易度3颗星，也是本季新出现的地图。对，这张地图也很有趣，它直接看我们这个大地图，它是一个对称的。对，完全对称，从中间开始跑，跑完第二圈以后会是一个反向，那也就是说，这个好像我们常说的是镜像，对，镜像对称。好，我们现在比赛要开始了。这张地图相较于上一张啊，它的路面平滑许多。对，城镇感觉就是像城镇高速公路这种道路哦，比较平面的一个道路。那这张地图以前有个特别的模式哦，在以前如果你是玩团体赛的话，它可以一边呢是往前正向跑，另外一队是反向跑，互撞。对，途中可以互撞，非常有趣啊！刚刚有看到机器人啊，机器人会跑一个正方形的，是，所以有的时候很容易去撞到。刚刚这个机器人之后直接左弯的一个捷径哦，大家都没有去撞到。好的，刚刚我们经过的桥就是这张地图的中心点，接下来就是反方向的镜面道路了。对，完全跟第一圈一样，但是原本左弯要变右弯。嗯，好，可以看一下机器人的部分啊。哎，再次遇到哦。好，没有去撞到。啊，这机器人是有杀伤力的哦。杀伤力啊，撞到会飞走啊。对，跟上一场不一样哦。对，它有点像是这危险机关的铁球啊，但是我觉得它比铁球更危险。对，因为它是方形的这个方式去做一个移动。比较难掌握。哎，鲁夫速度还是很快，一二米今天状况就非常不错。嗯，哇，哎，但是这边第一米换人坐坐看吗？风暴，直线加速超越了，杀上来了，有没有办法？小心，哎，还好，闪过去了。
闪过去这么一来，我们可以看到前面反而是米尔超前呢。对，机器人，哎呀，可惜撞到左边，但是尼尔是绕过去了吗？在前面，哇，这个领先幅度蛮遥远的。刚为了闪避机器人，然后进入捷径点，我们看到风暴撞得很严重。对，刚刚也稍微奥利文擦到了一下，那个机器人真的很可恶。而且是一张地图，总共就有四个机器人。哎，哇，这个还好，闪过去。对，加油！已经是一个长蛇阵了，我们可以看到第一名，哇，真的已经快要到终点了。第一名目前看起来又是宝哥尼尔，好，顺利通过了终点，哇，三张的守卫啊！对，那恭喜硕月在这张地图是拿到了第二名，领先第三。好，感觉豹哥好像对于自己的表现仍不够满意耶。先来看一下他的成绩喽，2:02.60，啊，恭喜你率先写下记录了。接下来是矿山曲折滑坡，难易度4颗星，最佳纪录保持者是风暴，昨天写下的1:12.41。哇，这张地图这历史悠久啊，在电竞元年的时候有出现，对，也有拿来做比赛。当然一个特色就是终点前有一个山哦，你要飞过去，但角度不对，直接就是会撞山啊。那边当然另外一位赛品这个 Jerry 也有把它取叫山很大哦，对，哦，就是你去撞下去真的，而且它终点前哦，随时逆转一圈的一个短赛道，你可以看到这样赛道，我觉得哎，一开始就逆转了。尼尔啊，连续三张的时候一开始出师不利，那很难讲，才刚开始。对，刚开始，但是这是一个一圈的一个虽然蛮短的一个赛道，所以我觉得一开始卡位真的非常非常重要。而且它其实到了这个后半段的时候有点难超车，因为你看它这个路啊非常非常狭小。而且这边呢，如果一不小心没有跳过那一些裂缝的话，你重新 R 那就要跑下面了。对，真的非常非常，我觉得这样难易度还蛮高的。而且你看这个捷径，这么小条路跑个人赛，其实很容易都有一个，都有可以也可以把队友推下去。是，然后我们看到这边进入隧道之后，要选择右边的捷径点。哎呀，鲁夫两边卡，这边是让尼尔超前了。我们可以看到前面跑在前面的是硕月。是，边境元年，当然这张图常常比啊，到这个位置非常难超车。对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哎呦，只有左一点点的一个，左边的一点点的通道，米尔还是硬是超前超过去了。他现在已经来到第二名的位置了，前面的失误感觉真的都抛诸脑后了。对，但是这个位置关键之后进入到山很大的位置，有没有机会透过跳台进入到终点？哎，没有人卡住。恭喜，最后是由硕月拿下第一名，米尔豹哥拿到第二，风暴第三。恭喜国王硕月。刚还好没有人撞山。对，来看一下硕月所写下的成绩是1:12.76。马上来到上半场的最后一个回合了，森林大山岭牧羊场，难易度3颗星，最佳纪录保持者是欧文，1:17.22。那这张地图还是保持上一季所写下的成绩。那我们这一季其实有换了3台车子，对，分别是这个爆裂 ST 加、黄金舒适 ST 加，还有舒适 ST 加 Black。对，大家选手还是要去适应的。对，好，不过当然解锁当然非常非常小心羊，小心羊。哇，这一个不是撞羊哦，是去撞护栏，既撞狗撞羊之后撞护栏，撞护栏之前还有撞树。对，这个但这一个位置是非常非常颠簸啊，有一个上下颠簸的一个方，这个道路真的是不好跑，崎岖难行。对，当然在鲁夫的部分，昨天拿下这个单场的首位。其实他在过去的比赛，第一季季后赛是第6名坐收，第二季来到第3名哦，季后赛第3名哦。当然到第3季有点可惜，因为他的一个分组实在太强了，最后是在分组的部分是第4名坐收啊，并没有能够进入到季后赛。不过昨天的一个表现，感觉他的状况回来哦。对，特别是这个分组有尼尔哦，尼尔应该是他最强大的敌人。但鲁夫昨天是拿到了第1名，单场第一。哎，诺亚冲上来了。我刚想要超车，但是诺亚非常漂亮的守住了。
好，我们看到现在蓝色是 Olive 以及风暴三四名是接连追上来。好，出了隧道之后就是超级不平桥，看大家是不是撞的进终点。是，撞的进终点。小心别翻车。莫雅感觉是被后面的鲁夫推进终点的，借力使力顺利拿到第一。好，我们看到鲁夫最后是第二名，诺亚是第一，鲁夫第二，风暴拿到第三。今天风暴好几次都站上颁奖台，只是很可惜哦，都是第三名。我们来看到他的成绩是1分19秒30，在这边恭喜诺亚喽，先休息一下，等一下广告之后记得回来。欢迎回到超级联赛，来看一下跑跑卡丁车上半场五个回合下来结算成绩最后排名如何了。在这里我们看到第一名的是尼尔豹哥，积分是来到了42分，接下来是橘子熊的鲁夫35分，算是有7分的差距，有一点多呢。接下来是朔月，国王朔月今天虽然身体不舒服，但是来到了第三名，现在29分的积分。诺亚28，风暴26， Olive 要加油了，目前只有拿到20分的积分。马上要进行下半场的比赛，第六回合使用的地图是海边大道，难易度2颗星，最佳纪录保持者是 Olive， 1分50秒60。对，当然在上半场部分啊，尼尔的分数遥遥领先，是因为他拿了3场的首回。对，那另外朔月有一张哦，诺亚也有一张。那 Olive 要好好加油咯。诶，刚刚是蓝色的奥利维是刚刚才讲飞出去了，对，直接是往后掉。当然鲁夫也有点状况啊，在黄色小鸭区有点状况哦，是掉到第六名。好，这边差一点点要弄丢条啊，还好通过了。当然在本季啊，风暴啊，这个在第三季他其实在 B 组地形赛是排名第四名啊，所以留到我们的一个职业联赛啊，相当不错的一个选手。而当时他跟尊尊两个人的积分其实是同分的，对，刚好风暴多了一场首位。对，但尊尊在跑完升降上还是回到职业联赛。对，哇，当然是非常非常恭喜他。其实第三季呢，就是下放到升降赛的选手全部都回归了，全部回来了，连这个业余车手也回来了，所以是原班人马。嗯，没错。不过第四季的一个分组，我觉得感觉是比较平均的，但第三季感觉是强的刚好都卡在平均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但是从这一季开始，我觉得也许其他的选手呢，他们的进步幅度可能也会慢慢逼近豹哥跟 Rock。 对，那在大家都还是要加油啊，加油哦。目前只有 Rock、Neil 以及 Ice 应该是确定拿到台湾 Open 的门票了。没错，这100%确定哦，因为有进入到前2名哦。好，这个位置我们可以看到还是一样啊，尼尔在前面当领头羊，后面距离都还蛮近的哦，仍然有机会，奥利尔超前了，原本从一开始第六名就到第二。好，最后的直角大转弯，继续往前冲。哇，今天的第四张首位啊，尼尔豹哥，恭喜了。我感觉这张有跑出他理想的最佳化路线，他笑得很开心。应该是旁边人讲笑话。真的吗？真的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 Neil 的成绩是1分49秒91。接下来是太空蜿蜒跑道，难易度是4颗星，最佳纪录保持者是昨天写下的 Olive， 1分52秒84。尼尔的这个脸蛋，就是他如果不笑的话，看起来很严肃，嗯，非常非常严肃，好像有什么心事。他一笑就非常灿烂。对。当然，我们可以看到业余跟职业有一些变化。他业余的时候基本上不常笑，他就算就有点小开心，但是他就会忍耐，不好意思笑，有点腼腆。对。当然，尼尔这个以后啊，这个当然年纪比较大，生小孩当爸爸的时候，哇，这个小孩看到他应该有点怕。为什么？不笑的话，你蛮严肃的，有点凶吼，严肃，但一笑出来就很可爱。所以一开始有一点被前面的人挡住了。对。我觉得掉到第六名。我们看到呢，尼尔豹哥还是一马当先，现在来到第一名，哇，鲁夫很努力的追啊，但是很难贴近哦。对，但尼尔在第三季破了非常多的记录啊，第四季是不是又要来刷记录呢？有，但是我觉得这个也，因为他之前记录他自己保持，所以我觉得也不好超越。哇，所以
但蛮可惜，他在季后赛的时候，本来想说他季后赛积分会不会又再刷新大分的部分哦，有没有可能刷破这个 Rock 组保持啊？不过后来没有，没有。但没关系啊，同队的嘛，总是要给师兄留一点颜面。是。然后全破，那这样子 Rock 要放哪边？对啊 ，Rock 就会小难过，很伤心哦。哇，这个位置我们可以看到鲁夫在黄色的鲁夫啊，跟尼尔这边距离很接近，要抢第一。我们看到现在呢，好像一二名是拉开了跟其他人的差距哦。对，领先集团加速器都碰到，前奔跑。岁月在第四。是。这边要立伟的角度看前面，好像有一点点看不到车尾。你从下面的这个小地图哦，可以看到，其实二三名之间的差距还蛮远的。啊，这个一目了然的。哦，我这个不是还蛮远，是超级远。所以加油啊！现在就只能够祈祷一二名是不是有一些小故障？对，当然。感觉这两个人还蛮稳定的哦，已经来到最后的终点了，三个加速器之后进入到终点。最后我们看到一样是由豹哥拿到了首位，鲁夫再一次拿到了第二名，而这是第三名是 Olive 选手。我们来看一下豹哥这次写下的记录是多少呢？1:52.29。恭喜你打破记录喽！接下来是新的地图了 ，WKC 新加坡 F1 赛道，难易度是只有一颗星哦。但是翔师老师讲，这种地图反而更能够显现选手的实力了。嗯，城镇高速公路也是一样，看起来很简单，但是基本功你就要练得很扎实。然后这也是一张两圈的赛道。然后请小心哦，这个白线外面，我正要讲白线外面会减速，草地白线外都会减速啊。那有的时候选手会因为这个要贴弯的关系，牺牲一点点速度啊，要让它贴弯一点。就像以前的切草图，对不对？对，切草图，现在是切白线嘛？对，切白线。我记得在 WKC 有很多系列都是像沙地啊，或者是草地会减速，对，都要做一个，但你补气够快的话，你可以牺牲一点速度啊。嗯，多补一些气，弯道的话，你可以切过去一点点，反正有加速器可以弥补这一块。好，我们刚刚看到前面的那个大楼哦，如果你是用空照图看的话，据说可以看得到游泳池。游泳池还有人在那边拍照。对，我瞧了很久，我还没看到。我刚刚这个翔师老师在讲，因为游泳池，我一直在想游泳池到底在哪，那明明是个冰川。你看，就是哦，原来它是一个游泳池。是。好，这边进入到维修站了。我现在在这个位置，其实它是不会减速的。对，进入到维修站之后，紧接着就是第二圈了。没错，第二圈现在正式开始了。我们看到豹哥又是来到第一名了，第二名会是谁呢？豹哥昨天的比赛两张首位，两张而已哦。这是豹哥吗？对，当然最后以第四名作收。对，第四名作收，但是到现在哦，今天我们可以看到第八回合了，已经累积了5张的首位了。这个回合还是有机会再拿一张，不过这边诺亚跑得相当不错，在前面第一名的位置。哦，诺亚今天呢是有拿到一张首位，看能不能够再增加一些哦。哦，这边尼尔要追吗？前面有岁月跟诺亚，我觉得很有可能哦。我们可以看到之前有一个回合，他一开始就弄油条啊，对，一路追到第一，没错。非常厉害的一位车手，不是省油的灯哦。这边岁月，哎呀，被超了！因为最后终点前这边是不会减速的。我们看到诺亚是非常果决的切西瓜，哇，切得漂亮啊，切得好。那我们看到第一名是由诺亚夺得，岁月拿到第二，而豹哥拿到第三。我们来看一下诺亚的成绩。1:59.60，成为第一位纪录保持者了。接下来是第九回合，使用的地图是海盗要塞瞭望台，难易度三颗星，最佳纪录保持者是诺亚，1:46.21，这也是昨天写下的纪录。我记得之前，豹哥 Neil 他的最高纪录是单场。他拿了8张的首位，8张哦，非常厉害哦，10回合8张哦。嗯，那今天看起来，
没有办法破纪录了，因为目前只有拿到5张，接下来这两个回合都拿到，也顶多拿到7张。其实破别人纪录会比较开心的，破自己纪录没关系，慢慢等就好了。反正我的纪录就是卡在前面，你们来吧，你们超越了，对，你们超越之后，我再慢慢的从后面再来超越第二次。是。好，这边我们可以看到上面的一个分数哦，这个尼尔的分数已经来到6字头了。哦，遥遥领先呢。接下来是鲁夫的53分，特别是鲁夫到现在还没有守卫哦，不过他有好几场的第二。对。几乎只要是 Neil 有拿第一名的，他都拿第二，对，4张第二，哇，这个非常非常厉害，所以他的一个分数啊，也是在前面的位置。哎，这个有点混乱，紫色的诺亚刚刚是有一点点逆向，再把车头给转回来，转了一大圈。第6名，而且离前面有点遥远。没关系，我们现在第二圈才开始，看能不能够追上来喽。哇，奥利维的部分到现在还没有这个守卫路道啊，现在在前面的一个位置。你看奥利维目前的这个积分呢，也是排名最后一名。今天的状况感觉好像有一点点不在状况内啊，不过看一下这个回合有没有办法追分哦，10分路道。哦，现在来到第一名了，奥利维加油，撑住！鲁夫在后面追，而且这个距离是有点机会的。加油喽！哦，完完全全可以从这个视角看得出来到底谁比较贴哦。这边要通过瞭望台，距离并没有缩短了，我们可以看到奥利维迎向终点了，终点就在眼前。最后是奥利维，对，左边哦，我们可以看到变蓝色，就是通过终点了。诺亚回得来，回得来，哇，最后3秒。好，我们看到是由 Olive 拿下了首位，也是今天的第一张他个人的首位。鲁夫再次拿到了第二名，风暴第三，豹哥第四。Olive 的成绩是1分46秒24，并没有打破诺亚的记录。接下来是本日的最后一回合了，森林迷幻的下坡道，难易度4颗星，最佳纪录保持者是豹哥，1分32秒09。然后奥利维经过了刚刚这个回合，他应该积分可以稍稍的往前一点，来到第5名吧。对，当然这个我看了一下哈，这个最厉害，我觉得应该是鲁夫啊，没有拿第一名，不过他已经拿了5张的第二。对，啊，这个老二哲学，所以他一个分数61分啊，反而是比今天拿这个，当然拿2张所谓的诺亚还要高。好了，我们看到现在诺亚再次是来到了首位喽，风暴是第二，鲁夫第三 ，Olive 第四，豹哥是第五，树叶要好好的加油了，人真的很辛苦，发高烧还是坚持要来参加比赛。对，特别是尼尔的部分，应该已经是提前宣布今天的一个冠军了，是他73分的一个分数，大家从后面追也不好追，也就提早宣布当选。对啊，鲁夫加10分是71分，那么尼尔当然要，如果他没有分数的话，是那个第6名还有3分嘛，所以不管怎么样还是超越不了。我当然在第3名的位置啊，诺亚现在是50分，加10分60分，也超越不了鲁夫。对，所以前面2名都已经很笃定了，所以诺亚要保3。对，保3。有没有看到树叶目前48分哦，跟他只有2分的差距。好，这边出了终点，一个大上坡，直接入中。两个人是谁？是谁？白色的。哇，风暴跟诺亚吗？对，卡在一起啊。这边诺亚是直接掉到第5名啊。奥利维，2张第一要冲上来了吗？尼尔，你走开，跟你没有关系啊。是，让开，让我来。好，非常漂亮。最后2个回合，奥利维是冲到了首位啊。对，恭喜我们看到 Olive 再次拿到第1名哦，可惜啊，这手感热得有点晚哎，从第9回合才发功，不过总比没有拿到任何一张首位好。是。好的，我们看一下他的成绩是1分35秒36，恭喜你喽。那第2名是豹哥，第3名是风暴，风暴今天拿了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拿了6次的第3名。我以为你要讲6次的第1名，哇！6次的第3名，还不错啦，都有在前3。6次我觉得过半数了。嗯。那么，当然刚才也提到鲁夫的部分了，5次的第2。对呀。
结果鲁夫今天真的是没有拿到任何一张的首位。我们在这边看到全部的成绩已经计算出来了，第一名果然就如老师所预测的是鲍哥尼尔，尼尔是81分的积分哦。接下来我们看到鲁夫他最后的成绩是64分。接下来是 Olive 陈永泉选手，哇，最后这两个10分进账很重要，超重要的，所以拿到了57分的积分。接下来是诺亚55分，朔月52分，风暴好可惜哦，1分之差，51分以第6名坐收。让我们先休息一下，广告之后请记得回来。